为家居户型望闻问切，为人居和谐添砖加瓦。大家好，我是一南天。咱们来看一下，这是一位网友呢发过来的户型图，我们来结合户主的五行一起来分析一下。第一，这是一个坐北朝南的房子。坐北朝南呢，是中国人最常用的坐向方式，采光性、通风性好，冬暖夏凉，就算是在冬天，阳光呢也能照射到房间的深处，所以阳气充足。而主人的五行是恶火的，阳气充足的房子呢能起到很好的补火作用，说明此房子对主人呢整体有利，可以居住。楼层的五行属性和女主人的匹配度高，有利于女性持家，同时呢也代表女主人呢持家有方，一家人呢会比较安稳和睦。第二，在环境学中，房子讲究的是藏风聚气，坐北朝南的房子呢正好顺应气候的规律，冬天的时候呢房子可以阻挡北方寒流的入侵，而夏天呢正好可以迎接东南风或者西南风，房间气流通畅，较为凉爽，有利于健康。第三，门口朝东，也叫做吉次东来，门口朝东的户型有利于创业人士居住，是一个稳中求发展的格局。第四，正南方位是望位，客厅就在正南，客厅做望位是非常好的，因为客厅是日常生活和待客的最重要区域，人经常坐这个方位呢精力旺盛，做事情更加积极乐观。第五，户型公司区域分明，动静区的设计呢合理，客厅、餐厅、厨房都在靠近大门的地方，为动区，主卧、次卧、洗手间等等呢都是在里面，为静区，这样孩子在里面学习读书不会受到客厅客人的干扰。第六，客厅在南，采光充足，装修时呢不要用太鲜艳和刺眼的颜色，应该采用宁静清雅的色调，以白色、米色为主，搭配原木材料的家具。沙发呢可以摆放在东方、东南方，东方放置一个舒服的大沙发是非常好的一个摆设方案。正南方位是八运中啊八八同宫，双星聚会，可以在客厅电视墙旁边呢摆放一个流水盘景，可以起到增强载运的作用。第七，阳台呢朝南开为朱雀，其最大的好处是有利于生活的平稳，阳台呢可以多种植红花植物，能达到声望的效果。南方五行属火，代表名誉地位，放置红花呢可以增强运势，有助于得到好的名声。阳台外面看出去啊，左边不要有尖角和参差不齐的地方，右边呢看到高大的建筑物就为不利。第八，东南方面呢是生气位，不过这个方位呢缺角，这个房子美中不足的地方就是在于缺角，正东和东南方位呢全部缺失，而且呢是实缺，这算是缺角中很严重的了。由于东南和正东都缺失，临空亡，厨房就面临着正南正北水火相冲，建议呢把厨房和入户花园部分呢合并，
燃气炉呢应该放在北边，装修时可以多用土黄色系，比如说可以用土黄色的地砖和棕色咖啡色的橱柜等等，这样也有利于平衡厨房水火相冲的问题。第九，主卧是在西南，西南为坤，对于女主人来说是很好的，但是这个方位跟男主人的五行不合，不利于夫妻和谐，建议主人睡在靠南边的客卧，床头最好朝东，床尾墙上可以挂上夫妻的婚纱照，有利于夫妻恩爱。这个卧室装修的主色调可以用淡紫色，再搭配米黄和白色的家具，能营造一种宁静优雅的氛围，有利于增进夫妻的感情。第十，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房子呢，还存在着门口相冲的情况，入户大门、玄关门和对面邻居大门呢相冲相对，这是很不好的。民间有这样的说法，两家不可面相对，必主一家退，开门不可两相冲，必有一家松。可以在门口呢挂一个大红中国结，或者呢天官赐福的桃木匾来调整一下。好的，这个平面图呢就分析到这里。我是易老师，无论是新房还是二手房，家居装修布局都可以联系我。谢谢大家。